好的，各位前贤早安，家人们早安，业力讲师早安，简传师早安，家人们早安，大家欢喜来读圣训。当清晨的钟声敲响，唤醒我沉睡的心灵，一天的早课即将开始，学院的菩萨们陆续上线，一切都是自动自发的精进，大家欢喜来读圣训，让我一次次与仙佛更亲近，感谢仙佛教导我幸福的道理，给我汲取太和正能量，让我全身充满太和元气，这是幸福满满的修行功课，也是心灵提升的美好资粮。愿一切都平安吉祥，愿世间都和平安康，感恩上天的慈悲，感恩上天的慈悲。今天我们继续来到第45次的白羊圣训论语研读，今天我们读的还是不好患上，而好作乱，未知有也。那我们昨天读到善财师兄给我们的慈悲足矣，那我们今天从第三章啊投影片开始，我们请书间。善财师兄慈悲足矣，你要知道你在做什么事，对的事我们支持，不对的事情就不要去做。一个人修道要修越明理，如果越修越不明理，那枉费你修道，枉费你听道理，将来没有办法走回光明路，过比公还要多，那不是太枉然了吗？人生一世才短短几十载，所以你要好好把握这个机会。好，人生短短几十载啊，真的是要好好把握。我们有一段美好的时光可以修办啊。那做什么事情呢？师兄告诉我们，只要是对的事，我们就去做，上天也会支持啊。尤其，度化众生、修办道，这个是走光明的路啊。那我们一定要勇敢努力，不断的去前进啊，把握这个人生短短的数十载，好好的啊去创佳绩。素如，当天降道，你们都很有善根，能够闻得，可以算是三生有幸，也可以算是有一点智慧的人，所以当你们求了道，听了道理，就很发心了。这一颗菩提心要能够常常保持，要让它像莲花一样出污泥而不染，与时并进，与这个时代一起进步，但心不受污染， 不为潮流所诱惑。上天降道呢，是我们叫做大开普渡啊，白羊旗大开普渡，这个是亘古未有的一大事因缘。以前要这个修了三千公言八百光满才能得到，现在呢我们很容易就得闻这个宝贵的真理大道啊。当然这有每个人的因缘啊，那也是累生累世有修，所以这一世呢才有办法这么容易得受宝贵的真理大道。但是呢求了道之后呢就要懂得好好的去珍惜，听了道理要发心来修办。就像一颗菩提心呢他要能够一个真理的种子，要不断的去栽培去灌溉啊，这菩提心也一样，将来才有办法长出像莲花一样的出污泥而不染，这是师兄给我们的勉励。好，我们请小佩。修道就是要诚实，不懂就要求教于人，修道之人就是要懂得低心下气，修道身口意也要修，你如果不修就很难显现那一份道格气质，而修久了就会跟人家说是非，这样就不像一个修道人。再说求道的人很多，但是真正真功实善的人实善的少，也就是说修内德的人少，那就是不足，就是要修。师兄勉励我们就是要修啊，修呢就要从自己本身身口意开始啊，这个叫修身。那修道人呢要有那个道格，要有那个气质啊，修久了要有修道人的样子啊。
那重点就在于内德的涵养了啊。所以师兄勉励我们修道要诚实啊，要低心下气啊，要少说人家是非，要多修内德。素珠姐，同修当中互相包容，互相体谅，修道就怕你不守本分，就怕你背离，所以要遵守修道的法则，安守自己的本分，虽有不解没有关系，慢慢修慢慢改，总是会有进步的一天，一日不修就没有办法进步，反而退步。修道不是功就是过，不是进就是退。哦，修道真的就是不进则退啊，所以一日修来一日功，每天都要战战兢兢，好好的啊下功夫。这个修道呢，生活当中跟同修的相处啊，也是很重要，要互相包容，互相体谅啊，然后呢，谨守本分，好好的脚踏实地啊，有什么不圆满的地方，哎，不要怕人家讲啊，那就是修改嘛啊，慢慢改，哎，慢慢改，慢慢修，总会有进步的啊，哎，就有进步的成长的空间啊。陆姐，善财师兄慈悲主语，诸佛菩萨大手留下的千秋万点，是应众生所住的，是针对众生所需要，需来补不足。所谓药无贵贱。对症则良，法无高下，应机则宜，所以所讲的经典都是启发众生一种的方便法。希望你要要求自己来修持，来修，来悟道理，不是只有听，听了之后还要能够去做，在日常周遭行出来，那么人自然就会被你所摄受。师兄老大人跟我们的勉励哈，这里有一段话说：药无贵贱，对症则良啊，就是对症下药最重要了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问题，那针对自己的问题对症下药，这个是最重要的关键。那法无高下，应机则宜，也一样啊。所以众生平等，我们在度化众生的过程当中，就像在度自己一样啊。我们要实实在在的了解自己的问题啊，脚踏实地来修啊，来领悟先佛所教导的道理，从自己的生活当中来改正、来调整啊。读再多的经典，如果没有落实到生活当中来啊，那也是很难有效用的啊。业力讲师，一个有修的人，他的面貌就会显现慈爱，他的行为一举一动都有道的风味。有修那一份内德，就会把那一份德给显现，你不用说，人家就会感受到你是有修的。修道很简单，就只有不说谎话，做好事，存好心，把这三件做好，好好的从自身上去修持，相信你会有进步，有所成就。每一个人都有他天生俱来的才能，你要好好的发挥善用，这样你才能够有助于这个道场与众生。好，师兄给我们的慈悲勉励是很实在的哈。哎，我们要做一个有修之人。有修之人呢，从这个人的外貌啦、言行举止，其实一言一举一举一动哈，一言一行一举一动，人家就会感受得到啊，那一份内德的涵养啊，就是一个有修之人。所以修道很简单啊，师兄给我们勉励三件事：不说谎啊，不说谎就是那一份真诚啊，一定要实实在在、诚诚恳恳的。另外，做好事，存好心。其实就是我们求道的时候所立的，存好心，说好话，做好事，救好人啊。这个做好事，存好心，不说谎，三件事好好的从身体力行这样子去做，就会有进步了。好，我们请经烟。说到每一个人都身担使命，
这个使命是你先天所立的，所以你来到这人世间就必须要去承担。修道人是不言苦的，而是更能刻苦耐劳的。有大志向、有大愿力的人，他所受的苦都比别人多一些，而这苦都是上天给这些真修实练的人一种考验，考验他修道真不真。好的，有大志向、有大愿力的人啊，相信在座都有很多人有这样子的一个愿力。那师兄勉励我们说，我们发的志向愿力越大，考验当然也会越多啊，那个就是要来锻炼我们嘛，让我们真的能够有所成长，按照我们的愿力的一种啊真正的成长。所以呢，吃受的苦啊一定也会比别人多，因为我们发的愿大，要做的事多啊，所承受的、所要刻苦耐劳的当然就会更多啊。好，我们请淑娟。善财师兄慈悲主语，但是有很多人好说大话，可是说了却做不到，上天一考验他就倒了，就退缩了。能够过得了关的人才能承担大事，所以希望每一个人看重自己的使命，好好替上天做事情，尽尽自己的心，尽尽自己的本分，安分守己，不与人争，做你该做的事情，不占其位，不谋其政。所以修道，你要以一颗平常的心对待每一个人。好，师兄勉励我们，当我们受到考验锻炼的时候哈，一定要能够承担得起，而且能够这个经得起考验锻炼啊。那不要说只是讲大话，考验一来就倒了哈。那任何的考验来啊，我们就是几个原则哈，这边勉励我们平常心来对待，尽尽自己的心，尽自己的本分，守分守己哈，安分守己，不与人争哈。这个应该就是很好哈，对我们来讲，如果考验锻炼来，我们就这几个原则啊。请素如。修道这贪嗔痴一定要除，人有贪才会愚痴，有嗔恨才会泯灭自己的良心，迷失就会做出不对的事情，所以才会说贪嗔痴这三毒是地狱之根，要去除。好，贪嗔痴三毒是地狱之根，意思就是说如果这三个没有去除掉的话，还有任何一个都有可能让我们修到最后还是掉到地狱去啊，因为它是地狱之根嘛，根没断还是被拉到地狱去啊。那这边就提到说有贪就会愚痴，有嗔恨就会泯灭良心啊。那所以贪跟嗔这两个一定要根除啊。那愚痴其实贪嗔如果根除了，愚痴也就不会有了。请那个小佩。心要不老，老的是这个身体。若你常说你老了，就没有体力修道了，这个心念会让你真的越来越老。你只要起了老这个念头，这个磁场就会吸引过来，你就真正老了。你要想，我不老，我还很年轻，年轻的气息就会显现出来，这样才有活力修道办道。好，这段话真的很好哈，对我们这些有年纪之人哈，我们要常常想，师兄跟我们勉励的，我不老，我还很年轻，我还可以有很大的这个年轻的气息跟活力来修办道啊。这个心当然最重要了，我们说万法由心生嘛哈，如果我们真的想，哎呀，自己老了不行了，体力没有了，那就真的会越来越老，越来越差哈。如果我们想说，我还很年轻，我还可以做很多事，啊，那真的就可以做出很多事啊。好，我们请淑珠姐。一个人的命运掌握在自己，要看你如何去创造，自己去做选择。唯有你自己才是自己的主人，能够做主的。所以，当你做任何一个选择，你都要很认真的去仔细的想一想，才不会做出后悔的事。
赚钱是很好，但是君子爱财，取之有道，而且还要把这钱善用，才不会有给自己造下恶因。好，感谢师兄给我们的叮咛哈、哦。他说，一个人的命运是掌握在自己的手上啊，确实，修道是自己创造自己的未来啊，不是被命运所左右的。那我们在做任何的选择的时候啊，一定有诚信做原则，有修德作为一个主要的目的啊。那这样子的选择就比较不会错啊。另外呢，所有的选择，当我们认真去想，它是不是符合啊我们修办道，符合度化众生啊，符合啊传播真理。如果符合，我们就勇敢的去做，这样子呢，也不至于有什么后悔了啊。那有些人呢，把时间花到赚钱，当然君子爱财是取之有道啊，但是也要善用钱。所以这边告诉我们说，当我们拥有很多钱，我们也要善用钱，叫做富而好礼，富而好德啊，这样才不会留下恶，造下恶因。好，以上是我们的这个前面哈、哦、不好患上的底训，的白话训。接下来是额号。好，额号这一段呢，一开头有蓝采和大仙给我们的慈悲。好，我们请那个录解。蓝采和大仙慈训：君莫攀尘缘来看淡，莫要眷恋沉迷而心贪。修道立志向，百折不挠始终贯。三朝大事使命当，法圣贤既迷归觉法，慈悲喜舍爱心散播传。一生的奉献，集思广益智慧现，莫后一着成功见。今莫攀尘缘来看淡。我们人的心呢、啊，就是很喜欢攀缘，所以会有各种的妄想执着，就是因为心喜欢攀缘，很多心物啊、心的执着啊、烦恼妄想都会跑进来啊。还有心呢，莫要眷恋啊，眷恋就是对一些事情啊，要物来则应，物去不留痕迹。但是人偏偏喜欢在心里面留下各种的这个贪念啊、眷恋啊，哈、啊。甚至沉迷啊，而心贪，这些都是要修啦。所以修道就是要让我们的心呢、啊，能够越来越啊清净自在，不要被这些尘缘呢、眷恋呢、给困住了啊。但是修道、啊、也不是那么容易啊，会有各种的磨练锻炼，才能有所成就嘛。所以要百折不挠啊。另外呢，要懂得承担啊，三朝大事使命担啊，还要呢能够孝顺法贤，能够慈悲喜舍，这样子呢才有办法啊，帮老师来分担三朝重任，散播爱心，散播爱。那一生的奉献就是最大的啊，人生啊最有意义、最有价值的事。来做这些，当然也要叫做众志成城，集思广益嘛，这样子智慧才会圆融。好，幕后一早成功见。好，握机行事，不离宗旨一金线，把握这个佳期良辰，握准金线。庭信就是家风了啊，就是南平一脉正宗啊，这个道脉的传承，我们一定要紧紧的遵守，躬身不偏移。广济演传，弘誓大宴，团结不辞劳谏啊。白羊旗跟以前不一样啊，以前你自己一个人，深山古洞、寺庙道观修得清清净净、明心见性可以啊。白羊旗，因为他要渡回九六阎佛子啊，这个是一个。等于说那个是要大家一起众志成城的事啊，所以要团结很重要啊。那莫畏惧
上天的考验，正知正见，勇敢闯难关，修办的决心，坚守对道的信念，含和忍辱更向前。在任何的考验锻炼下，绝对不能偏离太和啊！这个是我们白羊天使最重要的一个看家本领，就是要练太和啊，以太和来实践大同啊，这个就是白羊法门最核心的一个精神。所以修太和的过程要能够忍辱负重，这样才有办法向前进，去完成重要的这个使命跟担当。好，再过来是我们济公老师给我们的慈悲哈，来，我们请业力讲师。济公活佛慈训，恩怨情仇何时休，往事莫回首，雕栏玉砌能依旧，只是朱颜已改韶华过，平山陨浊一壶酒，疯癫装洒脱，混徒儿有几多愁，恰似一江春水向东流，君子之心无争夺，乐道心淡泊，修道修心培内德，办道尽心任劳任愿做，三朝导师的角色，重责大任课，几分惆怅几分愁，济公感叹自己得微薄。好，我们每次读到老师的训，或者是唱老师批的歌，我们都会很有的感触哈，跟老师的心能够更贴近一点啊，这样才有办法来帮老师来分忧啊，不然我们老师啊有很多很多的这个叫做那一份几多愁了，恰似一江春水向东流。其实济公老师是很洒脱的了，一壶酒啊，装疯卖傻都可以哈，但是呢，为了三朝重任，济公老师必须到处奔波啊，为我们这些徒儿哈，等于说啊，为了让徒儿们能够啊，安安稳稳的走这一条路，然后晓得回乡。好，那这个是很大的那一种承担呢 跟重任压在身上，这就是三朝导师的角色嘛。好，所以这边告诉我们要学习君子之心无争夺，乐道心淡泊。在我们佛法老师看来，我们这些傻徒儿在人间呢、有时候呢我们就是放不下这些争夺了啊，所以修道呢颠颠倒倒。那在这个过程当中，最终还是要回到内德的涵养，办道修道啊，就是一个原则，修道修心培内德，办道尽心任劳任怨做啊，这个就是给我们的一个最好的原则啊。那学习我们济公老师的洒脱，也能够帮济公老师分担三朝重任，重责大任荷，这样子呢可以让我们佛佛老师少一些惆怅，少一些几多愁啊，也少一些感叹自己得薄啊，那我们要勇于去帮老师分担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要来看一下这整个内容啊，来，我们请经烟。以曰师之者贤矣，君子重信无虚假，做人要以义为直，做事以祥不称霸，导人必须要以德理智用和为贵啊，懒过推功正义之训而不教，不狡猾。一个人如果懂得自我约束啊，那懂得自我要求，就像曾子一样懂得吾日三省吾身啊，那他会犯什么过失大概也很少了啊。所以以约师之者贤矣啊，这个叫做君子要懂得自重啊，同时呢君子也要守这个诚信，无虚假。
那做人做事方面呢，做人要以义为止啊，就是以义为一切的准则。什么叫做义呢？义就是做的事情对别人有帮助啊，而且是一件好事，就是正正当当的事，我们就勇敢的去做，就算对自己没好处，甚至有所牺牲，我都愿意啊，叫做义无反顾了啊，勇于去实践，这种义为直，就是我们做人呢最重要的。另外呢，做事呢以祥，祥就是祥和了，做什么事情人和为贵嘛，所以呢以祥和人和啊为贵，那不要呢以这个霸道啊来当做我们做事的原则。另外呢，导人领导人尤其带领人要以德，另外要以礼啊，人与人之间呢，尤其人多了就要有一些礼仪规范，就像道场人多要有礼啊，那礼是能够让大家能够很和乐在一起，所以礼之用和为贵，推功揽过正义之啊。另外谦逊的不骄傲不狡猾啊，这些原则。好，来我们请这个淑娟来帮我们读一下。做人以义为之，做事以祥为贵，平时做事小心谨慎，安分守己，实事求是，懂得自我约束，并能按照事物规律办的人，待人接物，为人处事出差错有赏识的情况少，因此君子重信无虚假，做人要以义为之，多做利益别人的事，做事以祥和为贵，不以霸道为称，领导人要以德性，以自用和为贵，卑躬揽过正义伸张，谦逊而不骄不狡猾。好，所以做人做事哈，那一种实事求是安分守己自我约束啊，这个很重要。还有我们这个不管做什么事情，即使对人对事啊，诚信一定是要摆在第一位啊。那如果我们有诚信，我们就会以义为止啊，就是多做一些利益别人的事啊。另外呢以和为贵啊，这边讲的做事要人和啊最重要。那还有领导人的德性的培养啊，另外呢礼当然这个长幼有序，这个礼这个规范要自己先做，礼要做出来啊，大家上行下效很重要。另外推功揽过正义伸张，还有谦逊不骄傲啊，这些都是很重要的。好的，我们今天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我们就先读到这里。